大宝的喵日常。就是要捡，就要捡。修脚毛怎么啦？怎么啦？人脚还要剪指甲呢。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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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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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摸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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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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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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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呼噜呼噜呼噜。你看这什么？剪完以后给你吃。剪完以后吃。哦，好的，你说的我都懂，但是脚毛还是要剪一下下。啊。哎呦。喵。喵。哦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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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乖的嘞乖的嘞。你怎么这么坏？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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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哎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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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了好了，乖了乖了乖了。刚给你小玩具咬了是不是？你再凶我！你再凶我！你怎么能凶我呢？晚上想不想吃肉啦？啊！大坏蛋！哎呀，我现在手上全是毛。气死！气死了！气死了！就这边，我就剪这只脚，就剪这只。只能修成这个样子了，这修不下去了。你再修，你对镜头凶呀！你再凶呀！凶呀！你不凶啦？你刚刚不是修得好吗？凶凶凶凶凶凶凶坏蛋！别急别急。
我有吃能安慰你心是吧？